鱼缸养500只小闸蟹的第5天来了。昨天喂食的这只小鲈鱼已经吃得干干净净，只剩骨头渣了。这一条大刺保存的还挺完整的。昨天评论区有人说啊，我不把这个骨头渣拿出来，他的强迫症难受。那像我这么宠粉的人，必须拿出来啊，扔了菜地里，让它化作春泥更护菜吧。小闸蟹到家5天，食谱一直是小鲈鱼，今天给它增加点北极甜虾。小鲈鱼咱给它加到2条，不喂的多点，咱们秋天怎么吃大闸蟹呢？老规矩啊，我换了个新手机，专门拍延时视频。那老鼠机呢？我给撇了。这次我也根据评论区的需求，我给它打上了十字花刀，更利于这些小闸蟹下嘴。趁它们在啃着的时候，再观察一下缸里的其他生物。这些小土鲮鱼感觉就剩10几条了。我在过滤里发现了几条，但也对不上数。我觉得大部分还是被小闸蟹给啃了，要不然就被我的小鳖给啃了。无所谓了，这些小鱼本来就是这个生态当中最脆弱的一环，吃没了咱再去河里自己抓点，可不敢在网上买这种便宜的小鱼了。那老板是真拿我当日本人整啊！还有粉丝好奇我这个缸的过滤系统到底是怎么样的，老粉应该都知道，我就给新粉重新讲一下。我这是一个自己粘的3米乘1米的缸，过滤方式是底滤，这2个管子一个上水一个下水，水位到了高度以后就从这个下水管流下来了，然后进入咱的过滤棉仓过滤，水再下来进入滤材仓，这些滤材里面注满了消化菌，最后流到水泵里，再把水通过这个大粗管子给打上去，完成一次循环。这就是最简易的一种底滤系统。我配的水泵比较大，1小时就能过滤12吨水，所以说给这个缸养500只小闸蟹完全是没有压力的，不用担心。为了这次延时摄影能拍得顺利，我把摄像头架在鱼缸旁边了，咱们直接一镜到底，观察这个小闸蟹到底多久能把这些小虾和小鱼啃干净。开饭了！这段视频从下午5点一直录到第2天上午11点，整整录了18个小时。那几只北极甜虾肯定是很快就吃干净了，这2只小鲈鱼也给造光了。我感觉还是有点低估了缸里小闸蟹的食欲，要照这个喂法的话，我有点喂不起啊。评论区也有粉丝说了，这些玩意儿也能喂点玉米粒儿，咱不行，明天再给它整点玉米粒儿吃吧。这天天吃小鱼儿，我家老头掉不了那么多呀。还有人关心缸里的小鳖会不会全被小闸蟹吃了，到目前为止只发现2只被吃了，都是身体比较弱，即将要不行了的，吃就吃了吧。今天整缸巡查呢，没有发现阵亡的小闸蟹，也就是说剩下这些大部分都稳定了。我觉得把它养大问题应该没有太大了，只是缸里的植物估计以后是不能抢种了，到处打洞了。然后再预告一下我们的新系列海水版的百蟹缸 4.0 啊，其实就是咱用 1.0 的缸体改的。我新做了一个海水的底滤槽子，又定做了一个新的框架，到时候这个 4.0 的百蟹缸，等这个缸开好了，咱们就去赶海，不要着急，很快很快。这个缸的尺寸是1.5米乘90，到时候各种稀奇古怪的海洋生物咱们都能养起来了。如果看到这里你还没划走的话，没点关注的点点关注吧，咱们下期视频见。